菩萨自然苦难，菩萨来人间所言苦难的众生，从甲泰国伫咧连线，听到泰国啦，这个疫情禁令呢，是一波再一波滴滴严呐，还是呢禁令严格？啊，一挂人呐、啊，工商呢，滴滴无法度好开放运作，所以生活困难的人啊，压力愈来愈大，所以生活都有问题咯。组织人开始采取法服，因预备呢30000多份，要分做3期来发服，因为因面对着遐苦难的人，本来啦就是忧愁，生活难过啦。今日这段呢过去啊，唔知来日的粮食伫倒位啦。组织人及时发放，一发放呢，一包啦，都有17公斤，遐尼重啦。内底有米、有糖、有油、有盐，哦，有真侪种，总包装起来啦，17公斤啦。大家人去领着呢，超欢喜的，将迄个苦难的面相啦，安尼转一个面过来，摕着迄个物资啦，开怀笑的啦，这就是人间菩萨，菩萨所言苦难众生，当众生有苦难，菩萨呢及时现身，安尼解决伊几个月的粮食。听到讲下面还阁有两处，大家人起码会当安心3个月，3个月是要几百天呢？因会当安心3个月，这就是安贫富困呐。我听到伫咧连线的时啦，听到因伫咧分享，表达因安怎的计划，要对北、中、西啊，安尼呢有趋势的方向去做发福，我都真甘心、真欢喜，感觉自在啊，自在人啊，充分的大爱，当苦难的众生，苦难事开始了，定就会当及时菩萨现前，真正呢充足的物资，助济人的爱，真正是爱有春，唔只是一个月解决伊的困难，一个月、3个月安心，这叫做菩萨。菩萨严苛众生啊，接到的人呢，
真欢喜，迄种感恩啊，看到吼也是真欢喜，欢喜自这人有心替遐个苦难人呢欢喜，欢喜因有充足的物资提转去，有米有油，有盐糖，这对因来讲是一项真大的得着，所以皆大欢喜呀、啊！哦，真欢喜，昨昏呢看到听到啦，欢喜呀、啊！那下半天呢，也有大中的分享，中部、北部、南部一条线的分享落来啦。台北的菩萨啊，陪伴迄个从缅甸来的年轻人，他家己的身体要。脊椎侧弯真严重，本来是真坚强，伫咧工作，后来身体无法度啦。李长介绍予组织，开始组织陪伴，咱陪伊去病院，咱病院啦，迅速的改检查，啊，这若开刀。真危险哦！他也真甘愿，无怨尤啦。慈济人陪伴，一路一路，亲像伊的亲人。这位年轻的女孩子啦，她也不只是物质上唔免接受助济，她。还要甲组织人同齐去做组织，不管房事啦，不管社区工作啦、环保啦，或者是医疗的探视啦，去做医疗志工啦，他都真欢喜。就像安尼呢，李长啊，超赞叹呢。讲到组织人啦，伊都感动噶吼，安尼要流眼泪啦，因为这位个案是李长介绍的，所以讲真感动人的代志，真多人间还是温馨的啦，也有新芽的陪伴。助学金啊，一直一直助学到现在，一个西医的医生咯，一个呢已经是中医的医学生啦。这伫咧陪伴，比伫咧亲人、爸母啦，一群的爸母呢伫咧疼惜因，因搁较感觉。很真幸福感，总是呢，人生啊，迄、那个滋养，无一定是咱的亲人，唔是咱的亲人，嘛是呢，会当做个遮尼亲呐，这叫做菩萨。菩萨在苦难中呐、啊，救拔苦难。当众生苦难的人不敌啦，离开苦难的境界，还是当时呢做当时友情、亲情的陪伴，甲亲像咧甲朋友，亲像伫咧甲家己的子孙同款，安尼的陪伴，这吼嘛真难得啦。所以，咱爱知影讲，
菩萨要做无困难，是真简单的代志啦。所以，咱行菩萨道本来呢，就是伫安尼遮尔正平常，咱都做得到。咱菩萨呢，名副其实在人间，一种有求必应啦，真自然的人间活菩萨。所以咱爱互相呢，互相尊重，彼此呢敬爱，这是咱自在人啊。